Hello，欢迎回来我的影片。Cotton On， 第一次用 online 买这种跨国的连锁服饰店，还蛮有新鲜感的，所以决定拍影片来分享。Cotton On 的米奇包包，可爱，好可爱呀！它是那种后背包，我真的很做单品。哦，可爱！你看它的，还有那种小耳朵，米奇小耳朵。里面的容量，它的拉链扣还有米奇造型，超可爱的。还给一张毛巾，就不要那种帅气的帽子。我可以戴吗？这种，我的包包的这种，我的包包还在吗？这种比较穿帅气的衣服时候会穿到的。还有这个，那种奶粉色。上面写着 coffee， 我喜欢这种像橡皮粉的颜色呢，好看。这个后面还有字体，这个颜色很好看。这个我印象中好像是15块还是14块，折扣过后，我都是买折扣商品，它常常会有折扣商品啊。这个是白色的鸭舌帽。这个质感也很少，这个是比较皮质的，这种比较像那种雨伞的面料，这种是属于皮质的。还有tote bag，tote bag 呢？为什么会买 tote bag？ 在Cotton On为什么会买 tote bag？ 因为要满125，然后免运费。tote bag， 它的粉色配青色也是很可爱耶。tote bag， 好可爱的tote bag， 这个tote bag好像是6块钱。再来，Cotton On 的单，它给你一个单，如何理灯。如果你觉得商品或是尺寸有问题的话，它会教你怎么理灯，购买。最后一样啦，白色的。皱褶上衣，如果有其他的店面，就做它的 member 卡吧。我的 member 卡，3块钱的你一个 point。你用它 member 卡买3块钱等于1个 point，100个 point 可以换30块的voucher。虽然它店有些东西都蛮高价，但是可以等到折扣的时候再买。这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你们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分享还有订阅，记得开小铃铛哦。拜拜，谢谢。